静姐，全是美女，肉眼可见。不会的，不会的。你紧张吗？真的吗？不像你风格，你不紧张？我紧张。你紧张吗？我见女的紧张。都太美了。宁静之前在节目中以一曲《兰花草》吸引了许多关注，网友们纷纷表示静姐简直就是一个宝藏女孩，希望静姐能够走到决赛。不过在卫星的公演舞台准备的时候，静姐却出了状况，由于宁静这一组的舞蹈动作实在太难了，宁静现场发飙拒绝训练，大喊跳不动了你们别管我，全场都傻眼了。我学不会，真的学不会，记都记不住。现在这个是难度越来越大，时间越来越短。我学不会，明天肯定要丢脸。我跳不动，我没有办法。你们俩不要管我，你们俩跳你们的。我没关系，我换的脸皮现在特别厚。